尊敬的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继续学习《群书治要360》。上次我们讲到了陈述，今天我们讲陈述的第四个方面——举贤。我们请看第68条。子曰：“汝闻用力未贤乎？”进贤未贤乎？子贡曰：“进贤贤哉。”子曰：“然。”这句话呀，出自《群书治要》卷十《孔子家语》。在《孔子家语》上呢，讲了这样一个故事：孔子的弟子子贡来请教孔老夫子：“今之人臣，孰为贤乎？”说现在啊，各个诸侯国的臣子，哪一个可以称得上贤明的呢？孔老夫子怎么回答的呢？孔老夫子回答说：“其有鲍叔，正有子皮，则贤者矣。齐国有鲍叔牙，郑国有子皮，可以称为贤明的臣子了。”子贡听了就大惑不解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时啊，在齐国有管仲任宰相，他非常的有能力，曾经协助齐桓公九合诸侯，一匡天下，而且使齐桓公成为春秋的五霸之首。在郑国呢，也有子产任宰相，像在《史记》中记载呢，子产治理郑国啊，达到了不敢不能欺的境界，因为他把这个法律啊、监督机制啊都设计得很严密、很合理，而且也重视道德教化，所以使郑国啊非常的强大。所以子贡就问说：“齐国没有管仲，郑国没有子产吗？他们都不算是贤明的臣子吗？”孔子怎么回答的呢？孔子回答说：“次。”这个次啊，就是子贡的名。因为我们知道呢，在古代非常的尊师重教。一个人20岁行冠礼、行成人礼之后啊，只有他的父母和老师可以一生称他的名，其他的人都要称他的字，表示对他的尊重。即使他到皇帝那儿做官，皇帝要称他的字，表示对他的尊重。这说明只有父母和老师的恩德是最重的。孔老夫子说：“次啊，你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汝闻用力未贤乎？进贤未贤乎？”这个用力啊，就是使用力气，花费精力。你听说是出力的人算是贤明的呢，还是能够进谏德才兼备的人是贤明的呢？子贡说：“进贤贤哉。”意思是说啊，能够举荐人才的人，那才能够称得上贤明。孔子说：“对啊，我听说鲍叔牙举荐了管仲，子皮举荐了子产，鲍叔牙能够让管仲显达，子皮能够让子产显达，但是却没有听说管仲和子产推荐了比自己更有才能的人。”那么从这一段对话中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告诉我们什么样的人才是真正的贤才、贤明的臣子。自己很能做事的人不能算是贤才，真正贤明的臣子是能够为领导、为国家推荐比他更有能力的人，而且呢，他大公无私，丝毫没有想到自己的私利，更没有担心别人的位置、俸禄超过自己。这样的人呢，是有公心的人，是为领导、为国家、为大局考虑的人。
没有深厚的德行是很难做到这一点的。因为呀，一般人都是自私自利，生怕别人的位置俸禄超过自己，即使有贤德的人可能也被他蒙蔽埋没了，不愿给国家见贤。但是正是因为能够见贤的人，他有深厚的德行，他大公无私，所以果报也是不可思议的。我们看鲍叔牙，他一心为国着想，为齐桓公着想，把自己的朋友管仲推荐出来做宰相。这个宰相的位置啊，本来是他自己的，但是他知道管仲的能力比自己强，所以他把他推荐给齐桓公。那么管仲呢，果然不负所望，帮助齐桓公九合诸侯，一匡天下，使齐桓公成为霸主。那结果呢？结果鲍叔牙的后代啊，十几世都是齐国的名大夫，他的德行庇荫了他的后代。所以古人说，进贤受上赏，避贤蒙贤禄。能够为国家举荐贤德的人，这样的人受到上天最丰厚的赏赐，而嫉贤妒能的人也受到上天最严重的处罚。比如说李斯把他的师弟韩非子给害了，最后怎么样呢？最后李斯和他自己的儿子都被腰斩东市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把国家的人才毁掉，这个罪业太重了，最后呢断子绝孙。所以啊，我们在学习圣贤之道的路上啊，首先要去除嫉妒之心。古人说文人相轻，这句话实际上呢不是非常的有道理。这个文人呢，是没有学习力行弟子规的文人，是不力行但学文，长浮华成何人，这样的人。如果真正从小力行了弟子规，知道善相劝得接见，那么别人有善事，我们还劝勉人，鼓励人，成就人，这样的话呢，别人的成就啊，其实就是自己的成就。真正能够做到太上感应篇上所说的见人之德如己之德，见人之师如己之师，这才是一个正常人的心态，这叫同情心。因为什么呢？和别人有同样情感的心呢，别人有所得，就像自己有所得一样的高兴，别人有所失，就像自己有所失一样的难过，这个才叫同情心呢。那么嫉妒之心去除不了，一个人在道业上就很难进步，而且呢，确实也给自己招致严重的灾祸。比如说在《千山录》上呢，就记载着这样一个故事。宋大夫蒋元有十个儿子，这十个儿子非常不幸，都有这样或者那样的缺陷。一个儿子是驼背，一个儿子是跛子，一个四肢萎缩，一个双足残废，一个疯疯癫癫，一个痴呆，一个耳聋，一个眼瞎，一个哑巴，还有一个不幸死在了狱中。看到他这样不幸的遭遇，公明子稿就问他说，您平时有什么样的心行，为什么得到如此的奇祸呢？蒋元还不太在意地说，我生平也没有做别的恶事，只是喜欢嫉妒别人，看到别人胜过自己就记恨，看到别人谄媚自己就心生欢喜，听到别人有善行就怀疑，听到别人有恶行就信以为真，
看到别人有所得，就如同自己有所失；看到别人有所失，就如同自己有所得罢了。公明子稿听到这里，非常叹息地说：作为一个士大夫，如果有这样的心态，马上就会得灭门之灾。难道您还觉得无所谓，没有觉察到吗？您的恶报恐怕还不止现在这个样子呢。讲员听了之后大惊失色，子稿又提醒他说：老天虽然高远，但是能把世间的一切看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如果您现在能够痛改前非，就能够化祸为福，现在改正也不为迟啊。听了他的忠言劝告，蒋元从此就提高了警惕，尽改平生之所为。结果呢，过了几年，他家的境遇啊，就渐渐的好转了。所以我们看呢，这个嫉妒人才，嫉贤妒能，让别人的才能啊，不能够得到发挥，这个果报呢，确实是非常的严重。所以进贤受上赏，避贤蒙显露，是一个自然而然的规律。那么古人呢，也知道啊，人可能免不了嫉妒之心，那怎么样呢？也都从制度上来落实进贤受上赏，避贤蒙显露的教诲，而且呢，还用各种的设施来提醒人们要进贤。比如说古人当官戴的这个帽子叫进贤冠，后边呢比前面的要高，时时提醒自己要为国家、为团队举荐人才。假设为官者当领导的都没有举荐人才，这就是失职。所以在以前呢，评价一个官员的政绩，排在第一位的就是他为国家、为团队举荐了多少德才兼备的人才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一个人自己再有能力，也只是一个人的才能而已，但是如果他懂得识才、选才、惜才、爱才，可能他一生为官，可以帮助国家、团体举荐几十甚至上百的人才。我们想一想，这么多德才兼备的人都到一个团队中来，这个团队应该是非常有能力、能够建功立业的团队。那我们现在啊，看以前那些圣贤人的传记，确实呢，感受到他们那种为国家的公心。比如说范仲淹、林则徐先生，他们随时都有一本记载人才的本子，抓住每一个机会为国家、为民族举荐贤才。所以孟子讲到啊，为天下得人，谓之仁。一个人的仁慈之心表现在哪里呢？就是表现在他时时想到为国家、为百姓举荐贤才，使这些德才兼备的人出现在领导的位置上。因为这些贤人呢，他可以教化一方，可以利益百姓。所以古人对于那些不嫉贤妒能的人都给予特别的赞叹和鼓励。在《韩诗外传》上呢，也记载着一个楚庄王与樊姬的故事。有一次啊，楚庄王和朝臣商议国事，商议的很久，结果回来很晚了。樊姬还在等候着他，见他回来了就问说：今天大王为什么下朝的这么晚呢？
楚庄王就说啊，我今天和那些忠贤之士议论朝政，议论得很高兴，结果是忘了吃饭，也忘了时间，回来晚了。樊姬就问了，请问大王，您所说的忠贤之士是我们诸侯国之内的人呢，还是其他诸侯国的人呢？楚庄王说啊，我所说的忠贤之士就是沈令尹。范姬一听楚庄王说的这个忠贤之士是沈令尹，他禁不住掩口而笑。楚庄王一看就问他原因，说范姬啊，你笑什么呢？范姬说，自从我有幸能够侍奉大王，我何尝不想得到您的专宠呢？但是我还是到处去寻找那些德才兼备的女子来辅助您治理后宫。现在这些人地位和我相同的有10个人，而地位超过我的有2个人。但是沈令尹当了令尹之后啊，从来没有给您推荐过贤德之人，也没有罢黜过不贤德的人，这样的人怎么可以称得上忠贤之士呢？楚庄王一听啊，哎，深受启发，觉得很有道理。结果呢，他就把这件事情，把樊姬说的话呀，告诉了沈令尹。这个沈令尹也很聪明啊，他一听了，马上就给楚庄王举荐了一个臣子，那就是孙叔敖。孙叔敖很有能力，他治理楚国不久就使楚庄王成为一代霸主。那么历史上说呢，楚庄王之所以能够成就这样的霸业，也是因为范姬的功劳。那么这些故事呢，都是告诉我们什么叫忠贤之士，那就是不嫉贤妒能的人，而且还愿意让德才兼备的人出现在自己的团队，这样这个团队啊，才能越办越好，越来越兴盛。这样的人确实没有私心，是大公无私，厚德载物，才能做到这一点，所以非常令人敬佩。我们看69条，忠臣之举贤也，不必仇仇，其废不孝也，不阿亲近。这句话出自《群书之要》卷40《韩子》。在《韩子》上也是记载着这样一则故事，来说明举荐贤才要根据他的才德，而不是根据他和自己关系的亲疏，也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要任人为贤，而不是任人为亲。这个故事讲的是啊，谢胡和邢伯柳他们之间有仇怨。一天啊，赵简子就问谢胡，谁可以做上党的地方官呢？谢胡就回答说，邢伯柳可以胜任。赵简子很奇怪啊，他就问，这个人不是你的仇敌吗？谢胡回答说，回答了这句话呀，忠臣之举贤也，不必仇仇，其废不孝也，不阿亲近。这个仇仇啊，就是仇人，冤家对头，仇敌。不孝就是不成才或不正派的人，阿就是徇私偏袒的意思。他说，我听说忠臣举荐贤才，不回避自己的仇人，废黜不孝之人，也不偏袒自己的亲近。赵简子一听就很称赞，于是呢就任命邢伯柳为上党的地方官。邢伯柳知道是谢胡推荐了他，就亲自去谢胡那里表示感谢。结果谢胡怎么说的呢？
谢弗说呀，举子公也，怨子私也，往矣，怨子如翌日。意思是说呀，举荐你是出于公心。为什么举荐你啊？因为你有能力胜任这一个官职。我怨恨你是因为我们之间有私仇。你回去吧，我还是像从前一样的怨恨你。当然我们学了弟子规之后啊，知道恩欲报，怨欲忘，报怨短，报恩长。虽然谢弗没有做到这一点，但是他有公心，而且能够做到不以私害公，不借着这个机会啊公报私仇，这一点也是非常难能可贵的。我们看到现在的很多领导者其实都是任人唯亲，为什么呢？目的是为了结党营私。而古人他之所以能够做到这一点，是因为他能有公心，大公无私，所以这一点啊也是非常值得称叹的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学习群书治要360的第三个部分，贵德。贵德的第一个方面呢是上道。我们看第70条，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道也者，不可虚于离也，可离非道也。这句话出自《群书之要》卷七《礼记》，出自《礼记·中庸篇》。天命在郑玄对《中庸》的注解中啊，他这样解释：为天所命生人者也，是为性命。这个性命呢，就是我们所说的天命。天命就是性。那么这个性有什么特点呢？古人对它有很多的描述。比如说，人之初，性本善。这个善不是善恶的善，而是对性的圆满无缺的赞美。那么古人把它称为纯净纯善，也就是说人的本性啊都是纯净纯善的。那么那些开悟的人，明心见性的人，经常用一些词汇来描述它，说它具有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无为、真常等等的特点。用六祖慧能大师的话来说啊，就是何其自性，本自清净；何其自性，本不生灭；何其自性，本自具足；何其自性，本无动摇；何其自性，能生万法。那么它的特点呢，用王阳明先生的话来讲，就是自然灵招不昧者也。它是自自然然的，不是有所作为的，不是故意表现的，而是灵招不昧。用古人的话来说呢，它就是寂静无为的，不是死气沉沉的，它是寂而能照，照而能寂。它虽然寂寞无为，但是它有照的功能，能生万法，而且众生有感，它就有应，它不是死的。万法呢，也都是由它而生。宋代的王阳明在《大学问》中啊，对这一句话做了进一步的解释，对这一个性的特点呢，它的作用啊，进行了进一步的描述。他说啊，是其一体之人也，虽小人之心亦必有之，是乃根于天命之性而自然灵招不昧者也。也就是说呢，找回了自己本性的人，
他所表现出来的就是慈悲，表现出来的就是有一体之人。什么是一体之人呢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能够有同体的慈悲，能够把我和众生，我和万物都看成是一体的，密不可分，不分彼此。所以道家呀，有这样一句话说，万物与我同根，众生与我一体。这个呢，都是找到了自己本性的人所说出来的言语。那么既然我和他人，我和万物都是一体的关系，当众生受到苦难的时候，我们却无私无救无求的给予帮助，这也是天经地义的事，不需要讲什么条件。那么这样的人自自然然表现出来的就是一片慈悲，就是同体的大悲，我们古人把它称为大慈大悲。为什么叫大慈大悲呢？因为我们一般的人看到别人有苦难，可能也会去帮助，但是不会像帮助自己一样，像自己的身体受苦一样去帮助别人，因为他没有这种同体的感受，可能就是尽一点力，出一点钱就算了。但是真正的认识到我和众生万物都是一体的人，他对于众生的帮助就如同是自己在受苦一样，他有一种同体的感受，所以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就叫同体的慈悲。他要去帮助众生呢，也是非常的尽心尽力。另外呢，一般的人呢，对于和自己有关系的人，比如说我的父母、我的兄弟姐妹、我的亲人，他会有帮助、关爱和同情的心。当他们遇到苦难的时候呢，好像也能有一种发自内心的和他们有着同样感受的痛苦。但是当看到别人或者是陌生人遇到苦难的时候，就生不起这种同情心、怜悯心、去救助的心，这也是没有同体的感受。那么这种同体的感受啊，王阳明先生说，虽小人之心，亦必有之。即使是小人，他也有这种天然的本性，他也有这种同体的悲心。这一点呢，我们从小孩的身上啊，特别容易观察得到。比如说在幼儿园工作的阿姨经常发现啊，有两个小朋友在玩，一个小朋友追赶另一个小朋友，结果前面的小朋友不小心跌倒了，后边的小朋友看到之后啊，就哇哇的哭起来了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因为这个孩子呢，他的本性啊还没有受到污染，他的天性还没有被蒙蔽，所以他看到前面的小朋友小伙伴跌倒的时候，那一种苦痛他能够感同身受，就像自己受苦一样，就像发生在自己身上一样，所以他很自然的就哭起来了。但是随着我们年龄的增长啊，被利欲所蒙蔽，这种天然的同情心，这种一体的感受就越来越少了。那么实际上呢，这种天命之性呢，只是被蒙蔽了，并没有丧失，它是再盛不增，再繁不减。这种天命之性，我和众生，君子和小人都同样具有。那么这个天命呢，就是我们所讲的性，天命之为性，率性之为道，
这个帅呢，就是顺着、循着的意思。顺着本性去做，就是道。那怎么样顺着本性去做呢？你看，我们既然明了了，人和万物和众生都是一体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在待人接物、为人处事的时候，就要把这种态度体现在我们的行为之中，就要表现这种一体之人。那么这样的人呢，他就不会有对立，和人家不会有冲突，更不会有竞争。所以我们看中国的传统文化呀，他从小教导人要礼让、退让、谦让，从来没有教人去竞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古圣先贤了解人的本性，知道事实真相，那就是我和众生是一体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教育就是顺着人的本性去施教，这就是修道之为教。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使人从习性返回到本性，我们按着道来修治自己的心术，修正自己错误的想法、做法和看法，这个才能够和本性相应。所以中国人的观念呢，和西方人的观念有很多不同。比如说仁爱的观念，说仁者无敌。什么叫仁者无敌呢？仁者无敌啊，并不是说有仁爱之心的人打遍天下无敌手。真正的仁者，他是体会到了人的天命之性，人的本性是纯净纯善的，和众生是一体的，所以他不会和任何人有敌对，不会和任何人有对立的念头。这个仁者无敌呢，也不是说呢，有仁德心的人就没有人诽谤他、批评他、嘲笑他，而是他自己在遇到别人的诽谤、嘲笑、攻击时，仍然是以一片慈悲之心来对待，在他自己的内心深处，不和任何人起对立。就像我们尊敬的上净下空老和尚所说的，在他的一生中啊，没有自己不能原谅的人，没有自己恨的人，没有自己不爱的人。这样的人是真正的明了了一体之人的人。中国人还有一句话叫化敌为友。为什么能够化敌为友呢？真正能够化敌为友的人，也一定是有仁爱之心的人。像我们看在二十四孝上呢，就有很多这样的例子。比如说位于二十四孝之首的大顺，他的后母、他的弟弟三番五次的要置他于死地，但是他并没有怀恨在心，没有起对立之心，而是总是反省自己做得不够，没有能够得到父母的欢心，自己的孝道尽得不足，还没有呢让父母满意。所以他虽然得了天子之位啊，还经常到原野上去哭泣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虽然觉得自己是天子了，富有四海，贵为天子，但仍然没有尽到人子之孝，所以他总是想方设法的去帮助他的后母，帮助他的弟弟等等。最终啊，他的德行终于感化了他的后母，也感化了他的弟弟，感化了天下的百姓，受到了人们的爱戴。所以大顺呢，被列为二十四孝之首啊，给我们指出了中华传统文化的一个重要的理念，那就是仁者无敌。和大顺相类似的一个故事，也是在二十四孝之中，那就是闵子骞的故事。
闵子骞的亲生母亲过世了，他的父亲啊，给他找了一个后母，这个后母又生了两个孩子，但是这个后母呢，非常的偏心。在寒冬腊月的时候啊，他给自己的亲生儿子穿的衣服啊，是用非常暖和的棉絮做的棉衣，但是给闵子骞穿的呢，却是芦花做的衣服，看起来很厚，实际上并不保暖。那么有一次呢，闵子骞和父亲一起出门，闵子骞赶马车，因为冻得瑟瑟发抖，结果这个马车呀没有赶好，他的父亲呢就非常生气，在盛怒之下，一鞭子呢就抽在了闵子骞的身上，结果这一抽把棉衣给抽破了，里边的芦花都跑了出来。这个时候啊，他的父亲才知道，原来这个儿子身上所穿的衣服不是保暖的棉衣，而是芦花做的衣服。他一生气呢，回家之后就要去把后母休掉。那么在这个时候，闵子骞呢并没有这样想，你看，终于给我报仇的机会了，出气的机会终于来了，反而是能够祈求他的父亲跪在地上啊，为他的后母求情，并且说了一句话：母在一子丹，母去三子寒。意思是说呢，如果能够把后母留在这里，只是我一个人受冻而已，如果您把母亲给休掉了，那我们三个兄弟都要挨冻了。他劝父亲啊，把后母留下来，他的德行感化了他的后母，从此以后呢，他们一家人也过上了和睦而幸福的生活。所以说，人之初性本善，虽然有的人呢被蒙蔽的很久，污染的很严重，但是只要有机缘受到圣贤教诲，把他的良心给提起来，人呢都是可以教得好的，也都是可以化解怨仇的。所以这些人之所以能够化敌为友，靠的绝对不是对立，不是你踢了我一脚啊，我一定再打你一拳，这个呢就叫冤冤相报，没完没了，解决不了问题，彼此还都痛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踢了别人一脚，你就要防备别人再打你一拳，你看你活得战战兢兢，总是提心吊胆，没有理得心安。那么中国人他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从小教导孩子不要去和人家争，甚至还教导孩子要退让、谦让、礼让，因为吃亏是福。那么在《论语》上呢，也记载着这样一句话，孔老夫子说呀，君子无所争，说君子人没有要和别人竞争的地方，必也射乎，如果说一定要说有和人竞争的场合，那一定是在比赛射箭的时候。那么在比赛射箭的时候是怎么样做的呢？揖让而生，下而应，是两个人呢互相鞠躬，互相敬礼，然后才走上堂去啊比赛射箭。射箭结果出来之后，下而应，下了堂之后啊，这个赢了的人要给输了的人敬酒，并且还很谦虚地说承让承让。其实这并不是虚伪的谦虚，而是发自内心的表示啊，哎，对方啊，你看真的是偶然把对方赢了。为什么呢？
因为在高手之间的比赛啊，偶然因素很多。我偶尔一次把对方赢了，确实啊，也有运气的成分在其中。而那一个输了的人呢，接受了敬酒之后，他不是嫉妒、埋怨胜过自己的人，他是什么样的态度呢？反求诸己而已矣。他是马上反过来反省自己的技艺学得不精，所以我今天才败在了人家的手下，不是去嫉妒埋怨胜过自己的人。所以一个人有嫉妒心是什么原因呢？一个人有嫉妒心的根本还是不自信。如果一个人有自信的话呢，他自己有所长，那也不担心别人呢，哎，会有能力，有技能。所以我们知道呢，要在根本上努力，要提升自己的德行、水平、能力，而不是去嫉妒别人。那么这样的礼节呢，使得胜了的人没有傲慢之心，反而还更加的谦虚谨慎，输了的人也没有嫉妒之心、怨恨之心，而是想着去提升自己的技艺，下次再获得好的成绩。所以孔老夫子最后说啊，其争也君子，即使他们竞争，在比赛射箭，也是不失君子之风，因为没有因为这个竞争啊，和人产生对立。甚至呢，这句话可以理解为，他们争的是什么呢？他们是争做君子。所以我们从这里看到呢，中国古人从小所学的，就是建立在仁爱思想上的，处处为人着想的处事态度。那么这些教诲呢，都是来自于圣贤人，来自那些明心见性的这些啊，这个开悟了的人。那么这种仁爱之心，不仅体现在对人的这种关爱的态度上，同体的感受上，中国古人还把这种仁爱之心推及到了动物的身上。我们知道呢，在中国古代，肯定也像我们现代农业啊，遇到了病虫害的问题，这个虫子来吃庄稼的现象。现在人把这些虫子称为害虫。为什么称为害虫呢？这是一种典型的自私自利的，以自我为中心的观念。因为它损害了我的利益，所以我才把它称为害虫。所以要怎么样呢？你看我们现在学的都是西方的方式，要去消灭四害，要消除它，而且这种观念大家都已经习以为常，见怪不怪了。但是我们发明了杀虫剂，想把这些所谓的害虫都杀掉，我们的目的达到了吗？在1962年啊，美国的著名环保学家卡森写了一本书，叫《寂静的春天》。在这本书中，他就告诉我们，因为杀虫剂在农业生产中的过量使用，已经伤害了许多生命，影响了自然生态。如果再不改变，春天将不再有鸟语花香。我们已经听不到小虫的鸣叫和这个小鸟的啼叫了。即使春天来了，也变得死气沉沉的，一片寂静。他告诉我们，杀虫剂的使用不仅破坏了自然生态，也将毒害人类。我们都知道呢，现在的杀虫剂啊，只使用单一一种已经没有效果了，因为这个虫子呢，已经产生了抗药力，必须同时使用好几种杀虫剂，才能够把虫子杀死。那我们想一想，这个药
对虫子有杀伤力，对人体难道就没有危害吗？所以虽然是在杀虫子，最后呢，是反害了自己，影响了人类自身的健康。那么中国古人面对这种问题是如何处理的呢？他们是怎么解决人和虫子之间的看似利益的冲突呢？有慈悲心就有方法，他用的是仁爱之心。我们看这个仁呢，是从仁从二，他们给我们讲的是两个人相处之道，或者是两方相处之道。怎么样呢？想到我们自己，就要想到对方，能够换位思考，将心比心，这个就是仁。那我们就想一想，这些虫子为什么来吃我们的农作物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它们也是生命，也要生存，它们只不过是饿了出来觅食而已。所以怎么样呢？我们要充分感受虫子的需要，所以就在种植农作物的田地旁边呢，专门开辟一块菜地，种一些谷物啊、蔬菜啊，请这些虫子啊到这里来吃。那么大家可能想了，虫子会配合吗？这个小动物好像有的时候啊比人还好教。像在06年左右的时候呢，尊敬的上净下空老和尚啊，在庐江汤池县建立了一个传统文化学校。那么其中呢，就有一个传统文化的农业试验田。那我们去参观的时候呢，惊讶地发现，在为人种的蔬菜粮食的田地里，就很少有虫子来吃。而那块专门为虫子所开辟的菜地，这个菜呢，被咬得很多窟窿，区别非常的明显。所以人的真诚之心呢，不仅仅感化了人，而且还能够感化动物。那么这都是有仁慈之心的人才能够想出来的办法。怎么样既能解决自己和他人之间的利益冲突，既能够维护自己的利益，又不损害对方的利益呢？这样两全其美的办法，只有有仁爱之心的人才能够发明，才能够发现。所以中国传统的中医呢，就是这种观念。西医啊，都讲消毒，要把这个毒菌给消灭。而中国人恰恰相反，他讲的是解毒，要把这个毒给化解。像2003年 SARS 来临的时候，最后呢，还是靠中医找到了解决的方法。因为你要消灭这个病菌，你刚发明了一种方法，它马上就变异，你又发明了一种方法，它又变异，它变得很快，你发明的方法呀，这个速度也赶不上它变异的速度。所以只有靠解毒，才能够把彼此之间的怨解化开，才能够化敌为友。那么这种仁爱之心运用在解决矛盾、化解冲突、促进世界和平上，也非常的有效果。所以我们的教育呢，就是要修正自己错误的心态、错误的想法、做法。比如说损人利己这一个观念，好像是为了实现自己的利益，就必须去损害别人的利益。事实上啊，损人绝对不会利益到自己。恰恰相反，在孔子家语上告诉我们，夫损人而自益，深知不祥也。
想通过损害别人的方法来利益自己，反而给自身招致了不吉祥，招致了灾难。所以修治自己的心态和思想呢，按照什么来修正呢？就是按照人的天性来修正。符合天性的，我们可以这样去想，不符合天性的，就不能够这样去想，不能够这样去对待别人。这呢，就是率性之为道，修道之为教。教育的过程啊，我们刚才讲了，就是要使人从习性回归本性的过程。那人的习性很多，最明显的表现就是七情五欲。什么是情？什么是七情五欲呢？在中庸上说啊，喜怒哀乐之未发谓之中。喜怒哀惧爱恶欲，这个呢被称为七情。这些情绪还没有发出来的那个状态，我们把它称为中的状态。这个状态实际上就是人的本性的状态。刚才我们讲了，本性是清净无染的，所以喜怒哀乐之未发，这个就称为性。那什么是情呢？喜怒哀惧爱恶欲啊，这些情绪都发出来了，但是呢没有过度，都符合一定的节度，符合理的要求。这个状态我们把它称为和的状态。发而皆中节，谓之和。对于一般人而言呢，要达到中的状态很难很难，因为体会不到啊这个清净无染的状态，喜怒哀乐之未发的状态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所以中国古人教我们退而求其次，求那一个和的状态，就是喜怒哀乐爱恶欲这些情绪都有，但是都不过分，都能够符合理的节度，做到欲而不贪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孔老夫子所说的理之用和为贵。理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就是达到和。那么在古人那里呢，也有很多呀关于这方面的论述。那么对什么事情可以喜欢，喜欢到什么程度，那么也都有一定的要求。那么这个事情呢，这个人事物啊，你都可以去喜欢，也可以享受，但是不要去贪着，不要去想控制。如果想去控制，想去占有，这个就迷得比较深了。我们要达到一种比较适度的有节制的状态，这个状态就叫发而皆中节，谓之和。像我们前不久学尚书的时候啊，有这样一句话，说内作色荒，外作秦荒，甘酒是因，俊宇雕墙，有依于此，未获福王。这个荒啊，就是荒淫无度，太过分的意思。对内兴起迷恋女色之风，对外喜欢游猎，没有节制，还喜欢饮酒甚至酗酒，沉溺于靡靡之音，住的房屋又高又大，极尽奢侈之事，墙上还雕刻着花纹，雕梁画栋，这些呢都是太过分了。以上有一种情况出现了，就没有不灭亡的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提醒我们什么事情呢，都要有节度。所以古人呢，他知道人的欲望啊，一旦呢被引发出来，连自己都控制不了，所以他才设置了理，
来节度人不合适的欲望和行为。那么这个呢，也说明我们中国古人呢，这种防患于未然的智慧。那么在《大学》上也说啊，说所谓修身在正其心者，身有所愤志则不得其正，有所恐惧则不得其正，有所好药则不得其正，有所忧患则不得其正。比如说我们心里喜欢这个讨厌那个的时候，已经失去了心之正，心已经不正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刚才讲天命之为性，这个天性本性具有平等的特点，这就要求我们对人要一视同仁，要平等对待，结果才是和睦相处。平等对待是因，和睦相处是果。如果我们的心看到这个就喜欢，看到那个就厌恶，看到这个就满意，看到那个就不满意，这个时候这个心已经不得其正了。心有所愤志则不得其正，你看一个人在愤怒之下说出来的话一定是过分的，一定是很伤人的，这个时候心也失去了他本来的这种中正。那么这个大学呀、还是中庸啊，它的目的呢，其实都是让我们从习性回归到本性，要按着道来修养自己，最后呢使自己呢能够体悟到，能够找回到天命之性。那么下面讲呢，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，可离非道也。这个道啊，就犹如是道路，我们的行为方式，一言一行，一举一动，都不能够离开它。如果须臾之间离开它啊，都会给我们的人生啊，招致不幸，招致灾难。所以这个呢，是不可须臾离的。如果能够须臾离开的那个东西呢，就不是道了。这也是说明天命之性呢是无处不在、无时不在的，只是我们有没有啊去体会到它的存在。如果人的心太杂染、太浮躁，那也体会不到这个天命之性的存在了。那我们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先学习到此地，我们下一次啊再继续学习。谢谢大家。